洗手喽。哎呀，琪琪妈妈，你怎么买了这么大一块香皂呀？这用起来也不方便呀。错了错了，琪琪爸爸，这可不是香皂啊，这一个呀是我给琪琪准备的挖掘玩具。那这里面能挖出来什么呀？那就要从一个故事开始啦。现在我来给你讲讲这个故事吧。好，故事的开始是一个小男孩和一个小女孩，他们听说中国唐朝国力鼎盛，有不少宝藏，还想目睹一下唐太宗，于是他们就来到了穿越之门。想要打开这个穿越之门，需要找到密码，密码是一首古诗，就藏在了这个挖掘玩具里呀。琪琪爸，现在我们就来帮助他们找到密码，打开穿越之门吧。好，首先呢，这里面有一个做香皂的模具啊，挖出来的皂基啊还可以吹泡泡，还有和制伊莎术的工具和印台，还有挖掘工具啊。我要开始来挖掘喽。这个挖掘玩具的优点呢，就是无粉尘，玩的时候呀也不会脏手，玩的过程呢也很解压。爱探索呢是每个宝宝的天性，可以满足宝宝的好奇心，锻炼孩子的动手能力。哇，发现了，我们把它都挖出来看一看。哇，挖出来一个大的，字都挖出来了，我们把它拼起来看看是哪一首古诗。接下来呀，我们在字上涂上印泥。再来放上纸张，我们再来把纸张压实。我们来看看效果怎么样。原来是孟浩然的吹晓。我们把这首古诗放到展示架里面。密码终于找到了，小男孩和小女孩终于可以开启唐朝之旅了。你们喜欢这样的挖掘玩具吗？